行至登基，一同上殿朝贺，看香烟缭绕，圣驾临朝，分班赐贺。今日登基受贺，众卿臣，国王登基，不知当讲什么国号？臣妾万岁，帝级兄位，当用大宋国号。一请所奏，待孤传之，效于天下。遵旨，潘宏听奉，臣奉你做班丞相，谢之隆恩。赵普听奉，臣奉你右班丞相，谢之隆恩。曹彬听奉，臣奉你小尉侯之位，代管禁军，谢之隆恩。苗宗善听奉，臣奉你护国军师慈禧副职，谢之隆恩。潘将潘豹，臣奉你二人为镇殿将军，谢之隆恩。满朝文武，家身三级，大赦天下，有本早奏，无本退班。臣妾万岁，今当我职登基，杨基业不来参加，定有藐视我职之意。待孤传旨，宣杨基业上殿。领旨，万岁有旨，杨基业上了殿。领了旨。
不听万岁爷宣，龙鳞卷心。哦呀，我到有职登基，原来二王篡了位啊！上殿把驾参，臣杨杰见驾，吾皇万岁。大唐杨杰国王登基，为何不来朝贺？臣参加来迟，死罪呀、啊，死罪！哪里是参加来迟，分明是藐视寡人，殿前无事，又推迟斩了。启万岁，斩了杨继业，倘若他那几个虎子翻进京来，难以抵挡啊！怎么参本是你，包本也是你呀、啊？臣乃位居江山，就依情所奏，将杨继业赦回。将杨继业赦回。啊！吾们得活命，死而有复生。不是我保本，也有你命存。我今愿意死，何劳你将亲？好心来救你，反倒不知情。忠臣不怕死，怕死其为也忠。你既不怕死，随我去面君。面君便面君，怕你不成？走。杨继业多谢万岁不斩之恩。非是故王不斩于你，年你在朝有十大汗马功劳，今将你削职为民，赐你百亩田园，下殿去吧。谢万岁。
本当下问岁，太子年幼，社稷为重。
皇嫂。Oh!
了弯弯，哪一个不问？你是个王。